应该这个双座啊，就是家父座，就是或者是半家父座也可以。然后第二法的话呢，就是你这个娘叔呢坐这个灯影，就是坐灯影的时候呢，应该就是右叔在上面，左叔在下面，就是然后两个母子呢接住放在这个膝下。第三个呢，就是整个这个脊椎的话呢，就是正直啊，就不能呢就是弯弯曲曲啊，应该也并不能呢就是往这个后仰。然后第四个的话呢，就是这个颈部啊，就是、稍微就是往前俯啊，就是也不能就是往后，也不能就是左右都这个歪，就是应该往稍微呢就是往前俯。然后第五个的话呢，就是肩臂的话呢就是后胀，就是或者说是竖胀。第六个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双目呢直视鼻尖。第七个呢，就是舌头地上上来，你要入座的时候呢，先就是在你的这个舒适的坐垫上呢做一个毗卢伽法，然后心呢就是完全的这个放下来，稍微就是坐一会儿。就是右手的做那个金刚圈，这个右手呢就是压着这个大腿的动着的，就是那种动脉，然后压着那个大腿的根。左手的话呢就是什么三股金刚树一呢，就是压着这个左臂以后的话呢，就是从那个右鼻孔当中呢就是出这个三次气啊，出三次气的时候呢，我们这个心里面呢就是观相就是从无始以来，就是其他一切众生，尤其是诚心为主这个塑造的一切罪业的话呢，就是以那个白色的这种气体的形象呢，就是往外排出，出这个三次气。这的话呢，这个左手呢就是做那个金刚拳，也是压这个大腿的根，然后从右手呢可以说压住这个右臂，从左臂孔当中的出三次各气，心里面观想啊，从无始以来，自他一切众生呢，就是以这贪心为主的所做的一切罪业呢，以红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全部往外排出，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双速度这个做金刚拳，压在大腿的个从两鼻孔当中啊，同时呢出这个三次勾气，出三次勾气的时候，心里面也是观想啊，就是自他一切众生从无始以来，以这个痴心为主而塑造的一切罪业呢，以黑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往外这个排出，就是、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就开始念这个字母啊，还有这个缘起咒啊，以诸佛菩萨的这个三金刚的这种语言呢，就是融入你的这个心啊，获得这种价值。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ubaba Hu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ubaba Hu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ubaba Humpada Soha Kakanga ganga, tsatsan tsatsanya, tsatsan tsatsana, tatan tatana. Baba baba mayara la a hyaha saha cha. Kakanga ganga, tsatsan tsatsanya, tsatsan tsatsana, tatan tatana. Baba baba mayara la a hyaha saha cha. Kakanga ganga, tsatsan tsatsanya, tsatsan tsatsana, tatan tatana. Baba baba mayara la a hyaha saha cha. Om ye dama heta trabava hetan tekhen tatan gato. Haya ande tekhen tsayo noroda, eon badama hyamana asoha. Om ye dama heta trabava hetan tekhen tatan gato. Haya ande tekhen tsayo noroda.Eon badama hyamana asoha. Om ye dama heta trabava hetan tekhen tatan gato. Haya ande tekhen tsayo noroda. Eon badama hyamana asoha.然后呢，就是为呢，就是你以天变无际的一切众生，让他们获得圆满正等具足的果位，让真正的这个菩提心呢，就是发起来。
nam ke ne sa nam ga ko a ye la ma ye dam ga do so nam do ta je cho da ba ba ke da la da da do de ke bi ja sam je nam ke ne sa nam ga ko a ye la ma ye dam ga do so nam do ta je cho da ba ba ke da la da da do de ke bi ja sam je nam ke ne sa nam ga ko a ye la ma ye dam ga do so nam do Dadang to Jerky Bija Sanja Dadang Dai Sanjana Namayene Sanji Yambala Yambara Shiva Danyata Chajum Jota Sanjato Dadang Dai Sanjana Namayene Sanji Yambala Yambara Shiva Danyata Chajum Jota Sanjato Dadang Dai Sanjana Namayene Sanji在自己的这个前面的这个上面虚空当中啊，就是大概一尺高的地方呢，应该就是个前板这个莲花上面呢，就是这个四字宝座上，将自己的这个上师呢，就是观想，在这个上师面前的话呢，你就这个一心一意的开始祈祷，就心里面像就是啊，就是十方诸佛菩萨的智慧众体啊，根本上师如意宝，您一定要垂念我，加持我。让我的这个信融入佛法，让我的这个修行佛法呢，就是圆满成果，所有的迷乱分别心呢，就是全部迁出，获得这个无常的证悟。这些境界呢，像上师一样，就一定要在我的这个消息当中呢，让这个升起来。然后呢，就是以无比的这个恭敬心呢，就是一直这样这个祈祷，要求就是念那个上师的这个祈祷文呢、啊，一般来讲念21遍，就是你非常强烈的这个信心来合掌，就是。前面就是观想上师，就是在他面前一直这样念。我们先说在里面想跟词，然后对接成那边来嘛。你们本座下老所长的光觉多半破了心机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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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先说在里面想跟词，然后。对接成那边来嘛，你们本座下老所长的光觉多半破了心机了。念完那一会的话呢，就上师呢就是融入这个光啊，光呢就是融入了自己的这个身体，然后上师的这种智慧和自己的这个心呢，就是变成这个无二无别，然后在这样的这个境界当中呢，就是安住，不跟随这个一切的分别念，也不执着现在的这种心识，也不呢就是引起就是未来的各种这个一些这个分别的事情呢，就是什么都不执着，就这样的境界当中呢，安住就是。接下来我们就是讲这个如果相应世界而交往，就是讲这个道理，就是也就是说呢，我们这个修行人呢，就是与这个世间人如何交往，修行人与修行人之间呢，就是怎么样这个交往啊，回时西相应呢，也莫太亲密，善喜君子矣。那么在修行的过程当中呢，就是如果自己的这个同行道友啊，或者说是其他的一些相识的人这个来的时候呢，我们怎么样对待呢？首先应该是以这个欢喜心来，就是迎接，应该呢就是这个以和颜这个悦色啊，就是以这种这个非常慈爱的这种姿态来这个相待啊，就是来这个善待。
那么这个过程当中呢，就是一定要啊注意的是什么呢？就人与人之间的这种关系呢，就是也不能特别的这个亲密啊，就关系呢，就是好的，我昨天所讲的一样，就是好的这个不得了，就是那么就是朝夕相处，形影不离，就不管是就是什么事情的，连1分钟、1秒钟也是不愿意这个离开啊，因为我们这个当地呢有一种这个说法，就是夏天呢太阳特别热的时候呢，可能会这个下冰雹，就是有这种，然后人和人之间的关系呢特别好的时候呢，就是可能会这个就是出现这个纷争，就是有这种这个说法。所以人之间的这种关系的话呢，应该就是古人这个所说的，就是那个就是什么这个单单相交呢，就是都。救场，就是应该是以这样的状态呢，就是这个后果是比较好的，因为我们人的这个前世的业力也不同的，今生当中的爱好也不同的，再加上是这个自己的这个性格啊很多的这个方面呢就是不同的，刚开始你没有认识他，或者是你没有交往他的时候呢，啊觉得是这个人呢就是应该说是这个一切都是顺我，一切都是就是跟我的这个言行举止呢，就是他也是在这个就是启动运行，但实际上呢不一定。你在这个交往的过程当中的话呢，就是应该说是这个逐渐逐渐就是发生就是很多的这种这个矛盾啊，就这种这个矛盾和冲突呢，就来源于就是我们各自呢就是都有不同的这个方向，就像无光存在就是在那个就是这个三世中高论当中呢也是这样说的，就是说这个存罗寺院以及深山当中，随逐何处不应教这个亲友，与谁相处不远也不亲，文中自主即是无中高啊，就是说得非常清楚，我们不管是注意在这个城市当中也好或者是这个寺院里面以及这个寂静的深山当中呢，就是无论是出于什么样的话呢，不要这个叫特别亲密的这种朋友啊，就不要特别这个关系好的，就这个没有这个意义的，你关系特别好的话呢，就是肯定就是有不好的这个后果，那么与什么样的这个人交往的时候呢，就是不要太亲人了，也不要太疏远了，也不要太这个有这个嗔恨心，就是那么应该就是自己要把握自己，就是稳重啊，自己控制自己，自己住在自己以这样的状态当中呢，就是做事情，这就是全职无光尊在说我的这个重言了，就是我的这种教言。犹如凤彩迷，为法化缘矣。
如其微蒙面，单然二出者。意思就是说呢，我们这个主要是这个寄送呢，就是针对那个出家的这个学徒而讲的。那么作为一些那个出家人呢，就是到一些城市里面去这个化缘呐，或者是这个乞食，在这种状况的时做这样的事情的时候呢，就像是这个蜜蜂呢，就是在这个花园里面就是采蜜一样的。然后就是得完了以后呢，你对这个施主啊，你对这个其他的施主面前呢，好像从来没有这个人事一样，就是一般人来这个对待。我们在那个这个修行的过程当中呢，就是应该是以这个蜜蜂啊，就是蜜蜂这个采蜜的，就是这种这个比喻来就是了解。这个大家都应该清楚，就是在这个夏天的时候呢，就是蜜蜂就是到这个花朵里面去，就是采蜜。采蜜的时候呢，就是作为这个蜜蜂来讲呢，就是它没有这个执着，我今天呢就是到这个什么，就是它固定的啊，就是这个花朵里面去，这个花朵呢，就是因为这个好看，它呢就是蜜比较丰富，分呢就是比较多，就是所以呢，我就天天到这个花朵里面去，就是没有这样的这种状况。而作为花朵的话呢，就是只是那个对它只是提供这个养分就已经这个可以了。除此之外呢，就是这个蜜蜂呢，就是现在就是昨天它也跑到这里来了，就是以后呢，就是蜜蜂你老人家常常的是到我这里来这个相说，你千万不能就是去这个别的一些这个什么紫色的花朵里面呢，或者是蓝色的花朵里面呢，我就是你的这种这个花朵，你就是我的蜜蜂啊，就是这个蜜蜂与这个花朵之间呢，就是没有这样的这个这种这个就是怎么说啊，就是没有这样的这种约定，就是它不会有的，就这个是我们的这个知道，就是一般那个。到了这个花园里面的时候呢，真的有时候就看到这种状况以后呢，我们就是就是出家人跟这个居士之间的这种关系呢，就是应该怎么样对待，就是这一点大家都是一定要就是搞清楚。我相信我们就是大家呢，就是重新应该这个认识到，就是怎么样这个学佛的时候呢，就是这个人与人之间的这个关系啊，尤其是这个出家人和在家人之间的这个关系呢，也有一定的这种这个分寸，就是如果你没有掌握我这个分寸没有了解，就是这样的尺度的话呢，就是恐怕在我们修行过程当中呢，互相这个涉及啊，互相这个制造违缘呢，就正当就是各种情况呢，就是也会这个发生的。就是任何一个上师，就是具有法相的善知识的话呢，上师就是这个太阳一样，就是所有这个众生的。那么作为上师的话呢，有这个福报的，有这个积累财产的这种机会的施主的话呢，他对这个十方僧众，在哪里有因果处的话呢，就是可以供养，可以发心，可以与这个上师呢，就是结缘，就是这个是每一个人的这种信仰的自由权，就是应该是我们佛教当中也是这样的，真传里面也是这样的。
们下面就是讲这个端出摊子外字句啊，就是外面的这种字句或者是事物的意思，分两个方面，就是一个是就是由摊，就是摊情当中呢，就是产生痛苦的产生痛苦，然后摊情呢就是无有事者，就是两个方面来就是叙述。首先是第一个集中，无佛树共经众人皆喜我，如此次教而摩诃丁分居。这个宋词的意思这样的，就是我们呢就是获得就是这个书用财富恭敬供养，还有呢就是众人的这种欢喜的时候呢，一般的人就是容易生气骄傲，如果生气骄傲就以这个烦恼导致呢，就是最后这个时候啊产生就是极大的这种恐怖，就是堕入这个恶趣当当，就是有无量的这个就是痛苦啊。那么意思就是说呢，作为就是真正的这个修行人的话呢，那么刚才前面所讲的一样，就像这个佛陀似的那样，以这个简单的一些字句和简单的一些财物来度过自己的一生是最好不过的，就是我们这个佛教里面经常所讲的这个知足少欲啊，就知足少欲。这一点呢不一定是这个所谓的出家人，现在的这个城市里面的这个社会当中社会士人呢也需要就是具足这个知足少欲。如果这个知足少欲没有的话呢，就是可能自己的这种贪心啊嗔心啊，就是就经常就是就蒙你的这个生气，就是这样后果非常不好的。就是有些人是就是他不管是有什么样的这个优渥的财产也好名声也好，就这些都是没有什么这个世代的这个意义啊，因此呢就是他就不是特别的这个执着啊。但有些人的话呢就是恐怕不是这样的，就然后呢依靠这个呢就开始产生就是傲慢心，其实这是非常不好的啊，真的是一个人呢就一辈子当中就是变成一个比较这个平淡的这种修行人，就是就这是这个非常这个需求的，也是很羡慕的。如果没有这样的话呢，有了一些财富名声的时候呢，就是不能就是把握自己这个财富的这种增减呢，就是很容易的啊，就很容易的。所以呢我觉得是我们这个有了财富呢，就是尽量的就是帮助一些可怜的众生啊，伤功下士，这是有必要的。除此之外呢，就是没有必要就是太大的这个执着。如果执着的话，那就是一定会是堕入这个恶趣的。就像那个弥勒嗣后经当中呢，就是也已经说了，就是说是这个以礼养恭敬，还有这个勤有事主智者或者是先者的，就是这四个愿呢、啊，就这四个愿呢，就是让我们就是产生这个傲慢心，而这个很快的时间当中会堕入这个恶趣，堕入这个地狱。所以大家就是在这个修行的状态当中呢，就是当你这个受到名声财富的时候呢，就是不要就是贪了，就是贪了以后呢，就是不会有好的这个效果，就是因此经常呢就是应该就是自己掌握就是自己，就是这是非常这个重要的。如果没有这个掌握自己的话呢，就是来世就是变成什么样的这个众生呢，也非常这个难说的。
苦如玉者也，无论贪和我，顶感枯过饱，前白素贪得。古之不饮贪，贪生三途不误。那么他这里呢，就是说，就是因为一唱的这个道理，就是明白之后，这个作者呢，就是对自己的这个意识啊，就是再三的这个说一种离人的这种术法呢，就是说明，说是这个我们这个愚痴的心呢，你呢就是不要太这个愚痴了，太这个没有太这个迷茫了，就不管是贪的什么样的这个事物呢，就是一定会是甘肃就是非常这个可怕的这种过报，这就是这个所说的过报的话呢，就是你以前就是贪心的这个千百，就是千百数呢，就是会这个增长的啊。就像你以前呢，就是贪一个小时的话呢，那么以后呢，就是一个小时的这个一千个倍呢，你在这个地狱恶鬼当中呢，就是受这个痛苦的。所以有智慧的人呢，就是前往的是不要这个贪着，就是我们实际上呢，就是我们贪的这个贪的那个，就是现在世界上呢，真的是这个贪的这个对境呢，就是非常非常的多的。然后呢，有些人呢，就是贪着地位、财产啊，一直这样贪。那你这样贪着呢，结果呢，就是回归原地的时候，其实你的这种心，除了这个心以外呢，就是没有什么可贪的这个对境。如果你真的把握自己这个心的状态的话呢，那么实际上这所有的这种贪着的对境呢，全部都是这个消于这个法界。所以说呢，我们这个智者们的话呢，就是一定要就是不能就是迷失这个当下，就是不能呢就是失去我们的这种酿制，也不能呢就是丢失我们的这个机会，也不能呢就是丢失我们的这种时光。就是大家一定要就是认识到自己的这个心态，现在的这个修行人也好，就是在家人的话呢，就像疯狂般的没有任何这个目的的，就是一直这个贪得无厌，这就是我们的这个生活的一种这个毛病，就是也不认识自己这个心的本来面目的一种这个迷失啊，就是所导致。就是所以说呢，大家在这里呢，愚痴的这个心呢，我们在这个社会当中呢，一定要就是认识到自己，否则的话呢，就是它会扰乱我们的这个价值和力量，它呢就是会干扰我们的这个修行和成就。因此每一个这个修行人和每一个居士呢，就是一定尽量的以自助少业，不要就是贪的人和事物财物以及这个人类当当，所以应该以这个佛法的这些非常殊胜的教言呢，要求自己克制自己的就是贪心当一切烦恼。
Om Bandhangara Banasadardham.